小胡子你好，我想买现代途胜 L， 这款车怎么样？能不能买？发动机变速箱行不行？能用住吗？油耗大概是多少？你给说一说。跟本田 CR-V 和丰田 RV 是荣放对比能差多少？那么现代途胜 L 定位紧凑级 SUV， 是跟丰田 RV 是荣放和本田 CR-V 是同级别车型，但是这几年呢我们不认，所以说销量不好，但是车子是非常优秀的，要比他们价格上也便宜很多。其实现在韩系车的质量一直都还是很不错的，发动机变速箱的稳定性也是非常不错的，油耗呢也不高，跟这个荣放 CR-V 差不多啊，也就是7个油6个多油，不会超过8个，而且价格呢又很便宜。那么我们就详细对比一下你说的这几款车子的发动机变速箱驾驶感受车身安全到底谁更优秀一些。途胜 L 是基于 IGMP 构架平台打造的一款车子，所有的韩系车包括起亚啊，都是这个平台打造的。整台车的 A 柱 B 柱横梁关键部位都使用了1500兆帕的一个热释性钢，车身安全要比日系略微好一些。你像荣放还有本田 CR-V 也用上了1500兆帕的热释性钢 A 柱 B 柱，但使用的比例却没有那么大。途胜 L 动力上搭载一个自主研发的 1.5T 涡轮增压发动机，但是个高功率的 1.5T 啊，200的一个马力，动力是非常优秀的。但是呢它变速箱有两个版本，一个是七档的干式双离合，还有一个 PowerTech 的一个 8AT 变速箱。如何选择呢？如果选择 PowerTech 8AT 变速箱呢，变速箱是非常皮实耐用的，没有任何问题，要比七档的干式双离合更优秀，但是它没有市区。如果你要市区呢，它只给匹配了七档干式双离合，又不是 PowerTech 8AT 变速箱，所以变速箱耐性它不行。所以说这两款车子啊，买就得买 8AT 这个版本，宁可要一个好的变速箱，也不能要那个市区，明白了？不能因小失大。我们在城市代步的时候，就算是东北的冬天，两驱也绝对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不要像网上说的啊，得市区冬天，尤其是东北没那说，两驱正常开有点雪也没有任何问题，知道吧？而且现在东北清雪清的非常严重，有很多车评人都说，哎呀，东北下大雪必须要个市区，没那事回事。我跟你说，那出租车啊，现代捷达桑塔纳，那以前的天津夏利，那两驱嗷嗷的跑吗？没有任何问题啊，对不对？不要听他们瞎白活，他的变速箱专门供给起亚现代使用，质量是没有任何问题的，能用住啊。一二档略微有点顿挫。那么你像荣放 CR-V， 他们都是给你的 CVT 变速箱，虽然是 CVT 变速箱本田丰田做的是更优秀一些，但是你跟帕萨特的 8AT 比也是比不了的，知道吧？如果有经常激烈暴力驾驶，喜欢激烈暴力驾驶的朋友，你是绝对不能买 CVT 变速箱的车子的，知道吧？它优点是很平顺，但是缺点是说不能够激烈暴力驾驶，偶尔的一时没是没有问题，就经常常年那么激烈暴力驾驶，里面的钢带你打滑拉碎拉断了，知道吧？那么发动机来讲呢，荣放的 2.0 升自然吸气，质量是没有任何问题的，能用住啊，保养也便宜，但是动力偏弱一些啊。本田 CR-V 1.5T 发动机行不行？也行，没有任何问题，能用住啊。这个帕萨特的 1.5T 行不行？也没有任何问题，发动机他们都没有任何问题，都能用住啊。悬挂底盘呢，几款车都是前麦弗逊后面多连杆悬挂，扎实感支撑性他们都差不多，但紧致感呢，途胜 L 略微好那么一丢丢，但是相差也不大啊。所以说这几款车子，途胜 L 优势在哪里？就是一个帕萨特的一个 8AT 变速箱更加优秀一些，是吧？我还是非常建议购买这款车子，而且关键是便宜嘛。是不是优惠力度很大，对吧？别的地方也都差不多，实际开起来油耗啊，底盘扎实感支撑性啊，隔音静音呢，他们都是半斤对八两，知道吧？跟同价位的咱们国产车啊，或者是美系车德系车是比不了的。那没有买过开过这几款车子的小伙伴，对我说的有没有不同意见和想法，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欢迎大家转发评论点赞，拜拜。